第一年有了新的生活，我们怀抱着理想，散发着青春的光芒，一路上有挫折有艰难，但我们从不后退。在大城市奋斗的人，你们好吗？刚踏入社会的年轻人，现在过得好吗？这是来台北第723个日子，学会了隐藏自己的喜怒哀乐，学会了只报喜不报忧，从茫然不知所措，真正知道了努力拼搏的感觉。不管好事坏事，总能让你成长。如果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沮丧，因为你不是一个人。第三个年头，慢慢习惯，渐渐改变。一个人需要活成一支队伍，即使生活经历了磨难，但是并不会因此而暗淡。从现在起，做一个发光发热的人，继续成为点燃彼此的火花，和队友们去努力，去战斗吧，勇敢前进，迎向每一个未知的挑战。有你的日子，任谁都无法取代。有你的陪伴，对未来无限期待。传说对决4周年，是你一直都在。